哎，兄弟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是这老板吗？对，我是这老板。你这钓鱼咋个收费的呢？钓鱼398，5个小时，回鱼呢？回鱼3块钱一斤。那我们钓起来鱼回给你咋处理呢？我卖给鱼贩子一般都是那多少钱斤呢？4块钱一斤。你们这个干什么？我们回给他3块，他回给鱼贩子4块，还赚我们1块。老板，你看我跟你商量下来，我今天钓鱼不给你钱，但是呢，我钓起来鱼你也不用给我回钱，你直接回给鱼贩子。那不得行哦，你这不是变相的白嫖吗？不是老板，万一等会儿我位置抽好了都钓多了，你就划不来。那不怕呀，你钓300斤钓500斤那是你的本事啊，没事不怕。但是万一我运气好，到这钓多了怎么办？把你盘凶了。那不怕，我开钓场了，我爱盘用来盘不怕。不怕哦。烦死了！哎，兄弟，你需要带钓不？啥子带条啊？就是你帮我交钓费，我帮你钓一场。今天真钓那个400钓费有点贵哟。你看嘛，这个样子，你一个人钓风险也比较大，这个黑坑只要抽不到位置，你就钓不好噻。你多报一个人，2个人就多一个机会噻。你技术行不行哦？感觉代价有点大哦。你看这样子，如果是等会儿我钓不好或者亏多了，我把钓费我给你平摊了。真的啊？要得。你看要得不嘛？那我说定了，那我们就一起去交钓费。啊，走走。钓不钓得到？我兄弟不要被忽悠了呀。没事，他看着挺老实的，看着也那个钓鱼技术应该挺好，就相信他一次。这兄弟，你放心哈。好，今天我这边你不用担心，一定不让你失望。好，要得。今天这个地方它是放的是北方过来的鲤鱼，我们就开点散炮，钓饵呢就用虾戳就可以了，开个1斤就可以了。又是来个3毫升，秦章的1号，有灵的这一款来个3毫升，全能酒再加个2毫升，增加一点饵料的穿透，对比还是1比0.5。好，让它浸泡在这儿。今天我们用的冻虾，想加个2倍多一点的水，又是来个20来滴就可以了。等香精我们加个8滴，玉米酥虾抽50毫升，打到这个水的表面，先让它把这个水洗透，把这个拉好的虾泥给它打揉到一起就可以了。我们这样子开出来的状态才比较好，搞定 ，QQ 弹弹。我们今天这个杆子是3.65米5H， 主线是1.5，直线08的8号狼牙，浮漂是我们一个吃铅2克左右的，调了个9目。这个鱼情我们还是不飞，就是慢蹦，我们线组用细一点，抓稳一点。虾抽带小长，开始了，好钱，找好底，我们才能钓好鱼。哦哟，这可得了啊！7、8目一喝就黑漂了，老板你要遭盘惨了就。你打我噻！你打我噻！结了。咦，这个体有1、2斤呢。接口，哎，漂亮。进来。接了，你看。有很多兄弟非得干，我们钓这种黑坑抢鱼，非得要用银竿粗线来飞。这种鱼情冬天我们就是这个线路，每一竿中鱼不放空，我们钓下来不会慢。大钩大线容易出错，容易毛鱼。哎，好，我们钓好每一竿不出错，我们的鱼货最终少不了。好得头一根马老虎，咦，这个鱼老实。来，全是高位节。哎，这也太爽了吧！哎呀，漂亮！什么情况？这老板为了减少损失，自己都在上场钓鱼，还要把这个鱼货要平均数给我们拉低。今天我们那个位置不得虚火哈，盘它妥妥的。
来了，全是高位截。哇塞！哦哟，这个大，这个好大！再来，漂亮！我们现在这个窝子里面的鱼堆起了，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停一下散炮，免得这个鱼有点乱沉。当然，我们这个是要根据情况，鱼口比较稀，我们这个炮就不能停，因为我们的现在这个口全是高位截，啊，我们就停上那么几杆。来了，一对儿，再来，漂亮。顶起来了，来了！有很多兄弟们在讲同样的方法，为什么他们的口出的比较少，接口比较少？就是因为我们捏这个散炮一定是轻轻的和能够带出去就行。很多兄弟把这个散炮捏得太紧，他就把我们这个饵料带到，下沉的太快。这个鱼它就接不住，还有这个鱼到底之后，它反而不愿意给口，它就是临底的时候就来口，特别是这种黑坑心房的鱼，把饵料一定把它搓得圆圆的，不要着急，轻轻的把它团上去，不要使劲的去揉搓，然后这个散炮我们拿起来，顺势一合一分线 ，OK。这条鱼上来，我们要换个符，这不是老板不认账，赚脱了。兄弟们，这个符看我们还能狂欢好久哈！来了，接手，再来，漂亮！哇塞！哎，高头咋样了？啊，我这还可以，你看嘛，我换副了。你那边咋样嘛？我这边就是口少，很少吗？哎，你把那个嘛频率稍微走快一点的。好，要得，你放心哈，我这儿没得问题。要得，那今天辛苦你了哈，我回去告一下。你要背。这么多，我这不让你失望嘛，还可以哈。可以。可以哦，今天可以，还好有你哦。下次我们有合作。要得，没事。兄弟们，今天这个鱼情呢，总体强期比较快，最重要我们把这个鱼啊，要把它理顺，不能乱。看到这儿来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有见。